年六月和德国女友 Aki 正式步入婚姻殿堂，两人不时透过社群分享生活趣事。日前，小两口在深夜12点听见自家楼上不断传出不明的撞击声，声音似乎来自妈妈胡文英的住处，便用手机询问弟弟是否在家。不料对方说自己还没回到家，而妈妈也一直没有接起电话，因此他和妻子带着防身武器静悄悄地上楼去查看。没想到一上楼就看见妈妈拿着铲子在花园铲土，让两人感到很疑惑。当下胡文英也被手拿武器的两人吓到，一脸惊讶地表示自己在挖土，避免台风把树吹倒，顿时让郑静心和妻子十分傻眼，直呼以为他被杀掉焚尸。幸好最后只是虚惊一场，事后胡文英在家庭群组道歉，并对两个宝贝这么关心他感到十分欣慰。郑静心随后也解释到，妻子手拿的棍子其实是从吸尘器拆下来的管子，让全家人都笑翻了。Bye.